马蹄三太一，丝绸之路国际滑雪场救护队的队长。我就特别喜欢滑雪，滑雪是我的生活的一部分。我一直滑到80、70公里。不，多吃点。好，营养的东西多吃，要不然滑雪滑没有力量。这几天刚是滑完雪，必须的，一切都必须观察一点啊。我们现在就再2个小时。国家的好城市全是盖别墅的，现在。我的家在现在就天天打起来农场，放羊放牛，在冬奥时代，那个生活是现在我都想不起来，那个生活是很是困难，上学的交通方面都不方便。我就刚开始我们上1年级的时候，我们就天天骑马过去，我们的学校和我们的房子7到8公里，我把给我最培养出来的一个老实一点的马走路会比人快呀，40分钟骑马过去。我们就1年级、2年级就在那儿木头房子，中学、高中。哪些地方有结冰，哪些地方有压的不对劲儿，赶紧汇报接待中心，完了后就开始我们就开始了，知道吗？听到没有？完了再。压雪的情况一切正常，我们现在开始试滑。缆车那些都没有，来的客人来的滑雪的客人，我就骑马往上去，干这些活嘛，为了生活。完了后夏天基本上都是到处都是打工。09年开始，我这个丝绸之路刚开始就当保安了。完了后在后面我们滑雪滑的就是比较滑的小伙子们，都是搞起来一个干起来一个就是一个梦。不要往后压，身体不要往后压，你们俩都身体往后不要压。平时早晨点到完了后没学到巡逻，完了后每天就会演习，就会到我们这个救护船扔放到上面，最多的地方我们就拖到救护船扔到客人往下下。脚没有伤的滑不下来的，我们有雪地摩托各种各样的，直接扔到浴室。雪道好各种各样的特色雪道有买卖地道、飞翔道、幸福大道、欢乐谷旋转道、海文大道，这样子每个雪道的特色有。南方人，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天津，爱滑雪的都在这滑雪。我的生活已经变了，滑雪从当救护队会在交流滑雪的客人，当朋友，完了之后我们就今天就是搞溜子，是我们的新加坡呢就是搞个账房。骑马接待客人。我的目的现在就是我们这些部门能当上全国界能接受的一个救援队。奥运会比赛，我们的目的就是进行一个救援队组合。我都这么想。